我是一个普通的人，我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沿着儿时我想走的路，从不回头也没有悔恨。经过多少风风雨雨，流过多少委屈的泪，风雨之后才能见到彩虹，没有随随便便成功的人。感谢所有爱我的人，感谢所有宠我的人，一路上无悔地陪着我。我是一个普通的人，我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沿着儿时我想走的路，从不回头也没有悔恨。经过多少风风雨雨，流过多少委屈的泪，风雨之后才能见到彩虹，没有随随便便成功的人。感谢所有爱我的人，感谢所有宠我的人，一路上无悔地陪着我。我是一个普通的人，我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沿着儿时我想走的路，从不回头也没有悔恨。经过多少风风雨雨，流过多少委屈的泪，风雨之后才能见到彩虹，没有随随便便成功的人。感谢所有爱我的人，感谢所有宠我的人，一路上无悔地陪着我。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好！今天我跟我哥哥从山上把这个大米背回家啊，因为今天我跟我哥来山上干活，然后呢，我们山上的房子啊，还有几袋大米还没背完嘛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是把这大米全部都背回家。今天已经背了2袋了，这一袋的话是第3袋。我们这边的路的话也特别的不好走，全部都是这些泥土路，因为我们山区这边的话还没有通车嘛，还没通公路，所以呢交通的话也不怎么方便，只能靠人工背着。咱们是从山下背到了半山腰了，还要走一半的路才能走到家，因为今天下雨了，路也特别的滑。一路上无悔地陪着我。山路的话也特别的不好走啊。从这里走回家的话，还要走1个多小时才能走到家。估计从现在走回家的话，到家天都快黑了。因为我们家一家就4口人，妈妈跟奶奶的身体都不怎么好，所以呢，家里面的重活啊，全部靠咱们2兄弟来做。沿着儿时我想走的路，从不回头也没有悔恨。现在天都快黑了。经过多少进来的好心人，看到我跟我哥哥这个视频的，不嫌弃咱们山区贫困家庭的，给咱们点赞个免费的小爱心，可以吗？谢谢大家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！生活不容易，但是咱们都要加油。我们这里啊，全部都是山，所以呢没有公路，只能靠人工背着回家。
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啊！谢谢所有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，谢谢你们。